魔術盒，猴子和大象，青田教育中心，月亮高高挂在天空上，大象在树下睡着了。咕！猴子在大象的背上跳舞，在他的头上玩杂耍。耶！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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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！停！大象生气地说，但是猴子没有停下来，还是跳啊跳，蹦蹦蹦。太阳出来了。猴子在树上睡着了，喵喵喵喵喵喵喵，喵喵喵喵喵喵。大象看看猴子，伸出象臂，拉住猴子的尾巴。醒一醒，猴子，我要玩耍。大象说，我要玩。